好嘿。晚安。晚安，大家。这个法是很久以前有出现的，大概，去年出现过一次。晚安。没没没没没没，等一下哦，播个音乐。对啊，今天来炸虾，没关系，这个很久了，萌新没看过是正常的。今天在家里。今天在家直播，我知道他在等我。啊！Hakuna Matata，Hakuna Matata，谢谢准尊的偶子仆的守护灵，蒲公英。我知道他在等我，他上面看我传讯息吗？花之朋友是谁？哈库纳马塔纳，哈库纳马塔纳，晚安。会跳通知啊，还是他可能关通知？哎，花之是谁？谁是花枝？ Who is 花枝？我不知道花枝的英文，我只知道乌贼的英文。Quiz。我是鹅。好吧，我是不是应该赶快找人？可是我有个。有个事想说，huge 一个很重要，请问 huge， 谢谢朱里恩，真假的谁啦？好害怕哦，复制人，大家晚安，哦。你太久没有 follow 我了，自己去找答案。你要用心体会，有很多事情都是要用心体会才知道的。回击 ，Hello 茄子，回击，笑死我，还以为这边 huge huge， 哎、欸，他传一个贴图给我，他传冲压，不是啊，你自己不好好关注我，然后又来问我，我会觉得很难过。谁啦？你这样我很难过。你是在这、就是在提醒我，你都没在关注。我心碎，你知道吗？把我当新鬼啊，佛啊！好，我解释就是了，就是因为之前小晴做了一张。萨库拉动物园的图，然后他就觉得我长得很像鹅。然后有一次我们万圣节去觅食的一个影片，在那个小晴的 IGTV 里面，那个有一个万圣节我们去觅食的影片，然后他说 Lady 是女鹅，可是我说我才是女鹅。然后他就说不对，你是鹅。他说我是女鹅，然后我们就在争夺我到底是鹅还是女鹅，
于是我就自称我是国民女儿，萨库拉的女儿，我是鹅，笑鼠，好吧，我这统一解释给大家听女儿的由来，大家铭记在心哦。不觉得女儿很可爱吗？我是女儿，我是国民女儿，萨库拉的女儿，长知识的。我不是花枝，所以花枝到底是什么？好吧，谢谢谢谢谁安慰我？谢谢谢谢企鹅的安慰，不是布丁鹅，是女鹅。哈库纳曼塔达。密我帮廖伟傻眼，你是发问宝宝，谢谢坤坤，是不是很多人都有看？今天好多人哦，嗨 S， 谢谢熊猫哥，熊猫哥，好啦，熊猫哥真是对不起，真是的，我明明是我受委屈，我还要道歉，没扑啦，安安。那我们继续听我们该听的歌。怎样，阿华怎样？喂，谢谢小勋送的冰晶，没谱，没谱啦，没谱。花枝透抽小卷鱿鱼，哎，我其实分不出来，不是还有什么中卷跟，哎，我以前去绿岛的时候有在船上夜钓小馆，小馆，这是澎湖啊，不是绿岛，口误，好吗？口误，吃就对了。反正能吃的 squid 是那个乌贼，是吧？我前几天才背的单子。章鱼烧，哎，我其实不太吃章鱼烧，应该是我很少吃章鱼烧，没有吃章鱼烧的经验。讲错了，是澎湖章鱼烧里面是有一个章鱼脚，然后加一点东西，还有面糊，谢谢蔡满迅迅的指南针。Hello 勇，章鱼林笑鼠，主材料都是粉吧？傻眼，是都是粉哦，没有章鱼吗？对啊。现在很多这变鱿鱼烧了，什么花枝？什么我刚刚说的什么花枝？太难过了吧？好吧，我觉得我上次是不是跟大家说我今天要玩你画我猜，然后我就跟罗瑞婷说，哎，我今天要玩你画我猜，他说好啊，我们准备要来让罗瑞婷见见什么叫真正的 TP 画博。谢谢笑笑，我们今天要让我们的瑞婷小可爱见识到什么叫做 TP 画博。呜，对，他来当我们今天的一日嘉宾这样子。对哦哦，我现在跟大家分享昨天地震，哎，其实有很多东西可以分享。你知道昨天发生很多事，首先昨天小场可以分享，然后昨天那个综艺大热门大家看了吗？这个也可以分享。还有昨天地震，哦，这好多事你可以分享哦，大家加油，我会加油的。对，我跟他联播。谢谢小勋的玫瑰，傻眼，那是之前的那个吗？我现在讲地震哈，昨天地震我就去我。那这车超大，这是我人生中最大的地震，大家，我的有生之年以来最大的地震。然后我因为我在客厅，那时候我在看综艺大热门，
然后我就啊、好可怕，然后旁边是倒数一号跟三号，然后因为我家客厅离门其实蛮近，然后我就冲去开门，可是我今天又在新闻上看到说开门又不是一个正确的东西，但是后来我又看了一个影片，那个影片就有一个防灾专家，他就在探讨地震到底该做什么，但我觉得其实还是每个状况会有不同的方式，所以也不能说是绝对的对错，所以我也不知道到底是对还是错，不一定。我没有遇过921的时候，我还没有出生。谢谢。我知道啊。分享校唱网，没有，我很早就回家，这次校唱超早，这次校唱还没有校唱的感觉，因为很近，难得比较近，然后很早就回家了。我回家就是乖乖坐好在客厅看综艺大热门，然后这次的综艺大热门，然后就觉得自己脸好大哦，整个脸好大 ，Ken 哦，大家，我脸好大，我2004年出生。1999岁是五年前，对啊，舟车劳顿的部分，谢谢大家的捧场。你要去吃哭，忘记了，我也很开心。什么脸大 Ken？觉得自己脸很大，希望自己的脸小一点，加油，我会努力的，虽然不知道怎么努力让脸小一点。哭啦寿司，好，拜拜，感谢一波，感谢一波，真挚的感谢。手哈哥以前都会边吃边看，什么全集中，对啊，我也觉得感谢一波。不知道给摄影师加鸡腿，可是有会有帮助吗？胃不好，好，你好好保重你的胃很重要。好了，我决定。你喜欢鬼灭哦？我决定我要来开始我们的你画我猜了。可是肉肉的看起来脸很大，谢喽。直播脸很小，但是在电视上很大，而且我觉得我现在脸也很大，我越看越大啊。哦，好吧，那你赶快去吃，认真陪女儿好不好？女儿很重要，虽然我是国民女儿，你陪了你的女儿就等于陪了国民女儿，好吗？国民女儿是通用的。真的吗？我觉得很大，这个人是这样。女儿，我是大家的国民女儿。反正我现在决定要来玩你画我猜的，你各位准备好了吗？还是我用平板画比较方便。哇！等一下哦，我的 KK box， 好蓝。什么很可爱？女儿要吃什么？女儿什么都不吃。女儿吃。不用啊，我直接那个。欸，那个什么 KKBOX 的密码。反光还好欸，求 KKBOX 的密码。谢谢超哥的冰晶。KKBOX。Thank you very much. I need a password. Hi, 熊凯妮。好久不见。杂香很可爱，怎么跟我一样？女儿呼吸就饱，仙女是不吃东西的，我是仙女。
我是仙女女儿。哎，仙女儿，我是仙女儿。没事。Hello， 我是仙女儿。那我来打一下，国民仙女儿，国民仙女。好了，啊。不要放到离线歌曲。不要紧。怎样？现在有灯了吗 ？Hello， 现在有那个了吗？现在你已经输好密码了吗？要等他跳出来，我才会输。哦，不知道这样。不是仙，对，仙女只喝真不野。好安静哦，让我们来享受这片刻的宁静。又是仙女，又是鹅，仙女女儿，仙女鹅。我是仙女，仙女啊！仙女鹅，好难听哦，我到底会不会唱歌？我不会唱歌，你们会唱歌吗？我现在到底在尬聊什么？没有宵夜，哎，我跟大家分享我今天的午餐。我今天的午餐是啊，不是午餐，我今天的晚餐是好吃的泡菜面，三号煮的，超好吃，但是太多了吃不完，那汤头超好喝。好了，跟大家分享一个无用的资讯。嗯，然后呢，还可以讲什么？哦。结果我刚好像都把要分享讲完了，然后啊，小唱，我想想，哦，我好久没有看到我的樱花小队们，很想他们，最近比较少见，很想他们，看到他们很开心，每次都会一起订饮料，这不是开心的点，接到他们很开心，我最喜欢樱花六人小队。樱花笑唱小队，樱花小队，还有小叮铃，梅普，对啊，终于见到我的艺云了，我超想他的，很久没看到他，所以我很开心，开心，开心，我现在在尬聊。感恩一波，感谢大家来看，感谢大家来看，还有拍摄，谢谢大家。对啊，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突然变这样，忘记是谁想的，很可爱吧？开心，开心，很开心看到大家热烈的支持，还有神秘嘉宾。可是我还是要平板。有啊，我有看到阿华，好像在后面的偏左一点。来吧，我们来呼叫罗瑞婷，呼叫罗瑞婷，呼叫罗瑞婷。瑞婷，啊 ，Hello， 呼叫罗瑞婷。对，哎，不知道。等一下，你先让我讲完，我看书可以吗？讲，你讲。对对，就是那一本。然后，反正那时候，他就是我在分享我之前的看的书。然后那时候就是那个女生，我忘记那个女生是邻居的小孩，还是原本家庭的小孩了。然后那个小孩就是。那个女生因为没有童年记忆，她觉得很奇怪。哎，你不要播音乐好了，因为乐婷都没有播，不怕太吵。OK OK。然后那个我不是说你啦，我说我爸。哦，你继续播，傻眼吧？我继续播。我想说太吵，好像有点吵，微吵。还好。OK， 那我继续讲，我快讲完了。就是反正那个女生呢，就有一个那两个女生，其中一个死掉了，但是。
所以翻译只要他就接了另外一个女生的身份，那另外一个女生不知道去哪了，就是他的尸体还是什么的不知道去哪，我就觉得很奇怪。就是他明明也没有在那个事故现场，但是他就死掉了耶。然后他那个女主就拿了他的身份走了，超怪的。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我自己是有一个这样的疑惑。对，然后我请我妈帮我解答，就是她也去看那本书，她说哦就这样啊，我就说就是有这个疑问啊。好，我讲完了，我们可以开始了。哎、欸，我也要开特效，我也要开特效。星星花儿，谢谢大家的 love。好的，我们今天要来玩你画我猜。是你画我猜吗？都可以啊，你想画也可以画。我想猜。哈，好可怕哦。对吗？你有想要什么主题？为什么？你有想要？我都可以。你画，你都可以。嗯、啊，我现在想不到。不然动物。动物，哎、欸，动物很难。动物很难吗？我之前把狮子画成老虎，还把老虎画成狮子。你很棒哎、欸，你很棒。我今天要让你见识什么是 TP 画博。OK OK， 我来见识一下。哦，我觉得动物比较简单。那我现在吃鸡腿汤。动物太简单。对啊，你就画。动物很简单。动物很简单吗？说好了把狮子画成老虎。哎呀，他错了，兔子耶，五三一，五三一五三一，这不是皮卡丘，我只是随便乱画，我的技术不是这样，对，随便画的这么好。哎、欸，我觉得我把它哪一点？你爸爸？哈？你爸爸很捧你，他说随便画就这么好是吗？对啊，超棒的。不是蝙蝠。我应该少想难一点，应该要四个字，加难。嗯 ，OK OK。我今天没带画本，所以我今天用 iPad。我想一下哦。等一下哦。你抱什么？炸虾吗？对啊，炸虾。怎么不是布丁狗？哎、欸，好大只哦，太可爱了吧！因为炸虾离我比较近。哇，这是很棒的理由呢。怎样？好可爱哦！我有想吃的。哎、欸，我出了五个字，这是前两。没关系，让我猜猜看。有点紧张。哎什么啊？哎、欸，有镜像吗？等下你看哪？你有镜像吗？应该没差吧？我不知道哎、欸，这样是正的吗？这个数字二看得出来吗？这是两个字，一个字，两个字。啊！咖啡赞你好。等一下，这不是咖啡，这是咖啡吗？看有咖啡啊！不是咖啡，啊，不然嘞。这什么？这不是 Among Us 什么？什么啦？怎么被知道了？对，不没错。啊！你还有后面三个字？布丁赞。后面是什么？笑脸。布丁棒。什么？类似棒的东西，赞，不是赞，好，好，布丁好，布丁好可爱，对，哇，好厉害、啊，很废啊，不是很可爱吗？就是有人答对，可爱啊，布丁好可爱。好厉害、哦、！OK， 布丁很可爱，没错，没错，谢谢布丁很可爱。好白痴哦！完蛋，我真的觉得我不会画画。
我想不到画博，说好是画博。我知道我要画一个很难的东西。其实我也不知道这个东西到底长怎样哎。我觉得你应该会拆成另外一种东西。我也觉得，我可能会把它画得很像某一种东西。你吃晚餐了吗？啊，吃啊。你还没吃？你知道吗？我吃面。我正在吃。哦，赶快吃啊！哎，我不知道它长怎样哎。不要，我不要 Google 我就输了，真的没有效果了。Google 你就输了。我到底在画什么？三个字，一个动物。三个字，一个动物。三个字，穿山甲。穿山甲，好强哦！哎，这因为三个字，我本来想要猜乌龟，可是穿山甲长这样吗？我来为大家。找一下穿山甲的照片，嘴尖一点就很像哦，真的吗？哦，其实蛮像的吧，穿山甲长这样，很像啦，很像啊，好难哦，人生好难，我想一下，知道了，嗯，还蛮好玩的呀。耶喽，谢谢捧场。我是认真的服。好，那就好，你开心，好好开心。我要发射爱心给布丁。耶喽。好啊，布丁都这样啊，都这样。对不起。OK 啊。认真画画。老虎。真的嘞，加个尾巴。猫，它自己长怎样啊？猫吗？这很重要哎。斑马。对啊。哪有斑马长这样的啊？它的头还不是长这样？怎样？还要这样好不好？怎么这样？什么意思？就是它是一个秃，它是一个锤头，锤头，狼头，狼头，狼头。哦，哇哦，它长得好好看哦！你怎么画成这样嘞？很好啊。人生好难哦！我要画一个很难的东西。然后你有想到什么奇怪的题目？不会是 TP 画博？谢开心的四叶草，谢开心。这个东西呢，这个很简单啦，没问题的。我相信自己。你确定吗？确定什么？你确定吗？这个很简单啦。有什么困难的呢 ？Are you sure？ 哎，他是这个。你不要自己画自己笑。嗯，等一下。我看河豚。Yeah， very good， 超真的吗？就说很简单，画的蛮好，你画的蛮好。对啊。进步了，进步了，进步了，很棒！完蛋了，我爸出了一题很难的题目给我。完蛋了，我要猜不出来了。完蛋了，没有没有哦，布丁爸有哦，我有进步。布丁爸手下留情。这个有，我有进步，我感受到我的画功力正在大跃进。等一下。OK， 可以哦。等一下，我怎样才会看布丁？什么？这是什么驴子哦？耶！
太棒了！哎、欸，你很强哎、欸！哎、欸，一定是因为我超会猜。不是你跟我，是因为我太会猜，好不好？被 我跟你默契太好，被我奇怪的思想同化了，有吧？有驴子感吗？我被布丁小毛好像蛮有的，蛮有的。对嘛？就说有嘛？哦哟，有小毛驴，有。我好像比较有，我觉得应该是因为我跟你默契太好。如果是别人，一定想出来。哇，好开心哦！对啊，我有画出那个特征，我有画，哎、欸，我已经比刚那个马好多了。我有画那个大头，你那个斑马真的不知道是什么。我想一下哦 ，no， 我想一下哦，哦，我知道了，嗯，哦，有，很好，非常好，这应该很好猜啦，这个人，这个物种。这个物种本身就是个好猜的东西。我在画什么？他要画你自己笑了！我的天哪，我的天哪，我感受到了危险，我感受到了危险。而且他还笑得特别开心，怎么办？怎么办？我的天，我的天！长颈鹿太丑了吧！它看起来像怪兽，你知道吗？就是这种怪兽，超丑。Hello， 早知道长颈鹿长这样啦！自己笑到流眼泪似的。我觉得很棒啊，很棒啊，很棒！它没有身体，它只有脖子，很棒！长颈鹿，颈鹿哦，超喜欢的，超棒的！我笑到快不行了。有没有什么很还有什么道具组？动物吗？对、啊，你有想要什么猎奇的动物？哎、欸，我想要一个、欸，哎。我不能讲啊、哦！哎、欸，我想要一个，我应该蛮会画的，因为有一个东西，什么东西？你等一下就知道了。我是照他的那个东西。Hello， 你你不要自己笑好不好？很恐怖哎、欸。哪五个字？他是一个卡通人物。什么？什么？五个字，卡通人物。前三个字是动物，后两个字他的名字。动物。前三个字是动物。你知道我在讲什么？前三个字是动物。他的尾巴，尾巴是重点。啊啊啊啊！鸭嘴兽泰瑞。有吧？鸭嘴兽泰瑞。哎、欸，我原本以为它的尾巴是网子，你知道吗？哦、oh. ，然后我就想说，到底是什么东西拿网子？网子。还有人提醒我，它被成长，不然我真的会以为它是网子。泰瑞不就长这样吗？是啊，是长这样没有错。但是你的尾巴画的有点有吧？蛮棒的，这样拔三根毛、欸，哎，三根毛出来、欸，哎，拔毛。三根毛，三根毛像，那有啦，有像，像哦，像哦。我自己说有像，这很难哎、欸。我们现在改猜卡通人物，突然改变方向，这个我可以啦。我都确定你可以吗？画什么？这怎么画？好难哦，我不会了。哦哦，有特征有出来，哦，这样准没错啦。我在画怎么怪你也猜得出来，因为特征有出来。有，可以有，是你。
么？很像啊，哆啦 A 梦。耶、yeah ！哎，我把特征画出来。比较小。他很像鬼，就是鬼片会出现的那种，你知道吗？哎、欸，很像啊，人家就长得这样。哪里像啊？超可怕！你画超可怕嘞！我觉得你可以去，我觉得你可以去画鬼片、欸，你可以去画鬼片，你真的可以去画，怎么？你可以去画鬼片，一定很多人看，因为很多人都想要被吓的，一定很多人都会被吓的。笑鼠，谢咯，我要转行了，转行一波。你有画鬼片的资质？哦，我转行，我转行，我转行。你为什么要对我比爱心？我要对你比爱心，因为我爱你。我们今天都穿白，今天是黄，没事。我是米黄啊，还行啦，差不多嘛，差不多、啊。差不多。还有什么功能物？来画一个我不喜欢的东西。你不喜欢的东西？我没有不喜欢啊，就是。那我来猜猜你不喜欢什么？就还好。它好难画哦，嗯，是长这样吗？好像长这样，等一下，它的名字是英文，这样就很简单了。你不说他是英文，我真的猜不到。没有不喜欢，猜不到。就是如果他抢了布丁狗的风采，我就不喜欢他了。我也比较喜欢布丁狗，我比较喜欢布丁狗，超棒的。我画布丁狗很好看的，我来为大家示范一下。为大家示范一下布丁狗。布丁狗要哭了，布丁狗要哭了。喂。我可是有专研，没有人在唬你的。我不是在 Tiger You， 你知道什么是 Tiger You？ 不知道。Tiger 不是台语的恶心吗？对 ，Tiger You， 唬你。啊、oh. oh, ，谢了。谢喽，好冷哦！我的天哪，我天哪！哎，我耳朵一直是 Tiger You， 你耳朵怎么样？不是我的耳朵，是布丁狗的耳朵。啊，布丁狗的Tiger You， 怎样？你喜欢上这个了吗？我学到新词汇了 ，Tiger You。这不是个词汇，啊，不然嘞，那只是补习班老师的一个玩笑。哎，这个真的是拙劣版的，好像蛮好的、欸，拙劣版，哎，好像蛮好的。谢谢，感谢一波，认同你画布丁狗，谢谢，其他都不认同。嘞，你都猜得出来，就代表你认同他。主要是因为我真的跟你默契太好了。谢了，谢谢。你出了什么题 ？Rabu， 正常。Rabu， 三号指定哦。我现在要挑战一个，这是一个这个要怎么讲？一个指标性的东西。观光景点，哎、欸，这超难哎、欸！不行啊，我觉得我会画的很怪。观光景点，好可怕、哦，我好害怕。我好害怕，我也好害怕。他长怎样？
好难，完蛋了，怎么办？我好焦虑哦，瑞婷，我好焦虑。你要相信我猜得出来，虽然我都不相信我自己，但你要相信我。我相信你。我的筷子都不相信我，我的筷子都不相信我。你的筷子生气了。我的筷子都不相信我。我好害怕。我好害怕，真的很害怕。可以吗？泰姬玛哈里。不是啊。在沙漠会出现的东西。你这样讲很简单呢、欸，比你想的还要难很多，还难很多吗？我已经想到两个，有五个，哎、欸，真的太丑了，人面出生兽，超级丑。好强、哦！哎、欸，他形容他才不是梯形，好不好？你不要把人家乱画成梯形。他不是梯形哦！哇，废话，怎么可能会是梯形？他的脸才不是，你把他画的很像一个什么豆腐之类的。我爱找他到底长怎样？哦，他哦，他长这样哦。这太难了吧！他是梯形，他才不是梯形，他是类梯形。他的身哦，他是他的身体是梯形，他的脸不是我知道，我再画一个改良版的。他是首先画一个梯，再画一个脸，因为他是法老，法老大概像这样子，法老。不是梯形，你为什么要把它画梯形？它不是梯形。嗯，哦，我知道了。等一下，谢谢你告诉我，我不知道。你告诉 Siri 什么？我想听，我也想听。我啊。大概是一个长这样子，好像有好一点，有好一点，长就一点点。哦，它有耳朵哎、欸，它有耳朵，加上耳朵应该会很小。有了，加了耳朵，画龙点睛，画龙点，很棒，好很多。你，我等下传给你看，我以前画。你就觉得很可怕。好啊，你确定吗？真的假的？你以前是有多糟？我已经以前画的有多糟？我已经在逆境中成长。我现在要画一个很难的东西。好，首先画一个圆。哦，画一堆卷卷的头发。花吗？不是啦，再画一个人脸，再画一个花吗？充满慈意的笑容，花吗？不是啦，啊，星巴克，很像吧？还不错。耶、yeah ，好厉害哦！哎、欸，真的星巴克怎么样？类似这样。真的吗？好开心哦！跟你讲，我抽到星巴克买一送一，我今天就去买星巴克。你要跟我去换吗？笑鼠，我已经。你有没有跟我去换？我因为他到今天。你有没有跟我去换？他到今天没？他到今天。再抽啊！我传链接给你。每天都可以抽，不知道到什么时候。很像哎、欸，好像有蛮像的啦。可是你没有画的尾巴。
尾巴。哦，那是尾巴哦。对啊，它是美人鱼啊。我以为旁边只是装饰，原来是它的尾巴。是它的尾巴吧？啊，这是什么？我记得星巴克是手哦。对啊。哦，所以它是一个酱，然后旁边的尾巴。对，应该吧？我记得它是美人鱼。对，但是我只是看不懂，好酷哦！那他长得很酷 ，get 了知识，恭喜大家，恭喜！欢迎大家看到美人鱼的尾巴。我想一下哦，让我看看周遭有什么好东西。我想看到一个家具，我觉得我。把它画的应该会不错哦。IKEA 什么？不是啊，不是 IKEA， 不是家具店，是家具。哦，很有感觉哦。这好厉害哦！做主讲，做主讲。祝主讲 OK， 原主角这超强的，我人生的巅峰，这是你的巅峰哎、欸，这是你的巅峰、欸，好厉害哦，好感动，巅峰上巅峰上，好开心哦。好开心，好开心！你画的很好看，非常，这是画的最好的，比人面狮身像好太多了。谢了，我要哭了，要哭了。哦，我再画一个东西。好呀，这个东西，这个东西，我看一下，嗯。首先画一个圆圆的头，尖尖的嘴巴，长长的脖子，然后圆圆的身体，再给他个翅膀，然后再给他怪兽什么？开玩笑的啦，鸭子不是鹅，对。哎、欸，你能画出鸭子跟鹅的差别吗？啊，比较鹅大，它脖子比较长，真的假的？是吧？鹅的脖子比较长吗？真的、哦？是吧？有人知道吗？鹅比较大只，是它脖子没有比较长吗？是哦。哦，有啦，你看、哦、我 get 了，这个好像是。这个好像是这个是鸭子，完全分不出来。你可能要近看一下，太酷了。但是都很可爱，跟我一样。OK， 跟你一样，谢谢。跟你一样，谢谢支持。我想一下，很难的。不过我有把它的特征画出来。吃的话还真的分得蛮出来的，应该吧？我记得，还是其实也分不太出来。好可爱。大象，很像啦！看一下，大象长这样。大头怎么会是方的、啊？因为我不知道为什么，他头就变方的了，真的不是故意的。哎、欸。大象啊，我忘了很重要的东西，你知道吗？
他的牙，象牙。哦，对耶，他的牙，还有他的尾巴。不过我没画到后面。哇 ，OK， 我还是了，这很明显啊。哎，加牙我又猜不出来了，还好你没有加牙，太棒了吧！还好你没有加牙，象牙，我笑得好累。还有什么？我是，我想想哦，不然换我画怎么样？好啊。哎、欸，好啊，我好累，我休息。那我去拿，我去拿东西。等一下，好，我等你。哎、欸，太棒了吧！我人生到走到今天，都还没有当猜的人，不是、啊？因为我没有画到他的后半段，所以没有画尾巴。哦，我顺便跟大家分享，就我们樱花校场有时候长途车程，然后头目就会揪大家玩那个你画我猜，就是网络上有一个。有一个网站玩，然后我们就玩好猜，所以我还是会猜。哎，还好吧。嗨，阿敏，这是炸虾。Go go， 罗瑞婷 ，Go go。好好好，等一下，等一下，我想一下怎么画。对啊，我自己也不怎么。下星期加一。不会不会。对啊，同学也喜欢玩，没有不一定都会混在一起。好臭，比较爱玩。什么？你要干嘛？你在干嘛？我在画啊。加油！我一定可以的，我相信自己，相信自己。阿婆音。这是在夜市得到的。因为我们后面小叮咛就很吵啊，我是吵闹的人。哎，我爱那个，我爱听相信自己。等一下，我真的觉得画得很不好哎、欸，怎么办？没事的，你一定画得比我好，要相信自己，相信自己。我觉得没有啊，我要被笑了。那我播给你听，你就会相信自己了。Hello， 李优基。欸、我突然忘记要怎么画画哎！我天哪、啊！对吧？你画的时候你脑袋想象得到，但你画的时候发现自己不会画的。对对对，怎么会这样子？为什么？丧失绘画能力。等等，不对啊，不对啊，不对，不对，不对，对对 对,、哦、对，可以的 ，You can do it。不太对，不太对，找一下哦。天笑的都笑死。晚安。来哦。不行不行。为什么？这 Kitty， 等一下，哦，没事。哎 ，KTV 版本他有唱歌吗？梦想的小心结，请继续，约定要背着梦想一起进。太阳和风与我同行，热心的微笑会开启幸福的门。你继续啊，你继续。维持一种心情。现在是什么？看不到哪一个独角兽？那个独角兽。罢了吧。在这个世界。我觉得我要超烂的。许多令人沮丧的回忆。年轻创造你的奇迹，你画太多了吧？很可爱的，画超丑的、啊，我觉得可以。可是它的尾巴是这样吗？喷的吗？我不知道，我想说马的尾巴不是都长这样吗？应该都长这样吧。一迈松，说好和梦想一起去旅行，自己决定你想要的回忆。太阳和风与我同行，没有过去和目的地。爱往前往后，尽管随心所欲，犹豫和恐惧不会有任何意义。
用微笑当勇敢，唤醒年轻不会平凡无奇，相信自己。你画好了电视，电视的部分，很棒哎、欸，很厉害你，很棒哎、欸，我们的快乐甜蜜，相信我独一无二是唯一，不要忘记那股真心，不要忘了自己，才是你。自己的主人 ，Hear my song， 说好和梦想一起去旅行，自己决定自己想要的回忆。草莓，太简单了，你画很好哎、欸啊，弟弟。太烂了吧！愿望全尽管随心所欲，有一天画什么？不会有任何意义，都可爱。我想到，等一下，这个蛮难的、哦，我觉得蛮难的、哦。不会平凡无奇，相信自己。举起你的手。哎、欸，我很久没听到童年歌，是很开心。啊，原来还有后半段，第一次听到，谢谢艾拉的姻缘棒。和梦想一起去旅行，自己决定自己想要的回忆。太阳和风与我同行，没有过去和目的地。啊，往前往后，尽管随心所欲，犹豫和恐惧不会有任何意义。用微笑把勇敢唤醒，年轻不会平凡无奇。哎，我觉得我可以再重新追一下《珍珠美人鱼》，看起来很好看。啊，看起来很好看。没有过去和目的地。啊，往前往后，尽管随心所欲，犹豫和恐惧不会有任何意义。让我微笑把勇敢。这什么？看不到。很明显吧？啊？我觉得画很好哎、欸，大家可以猜猜看，是洋芋片之类的吗？是零食，零食波德多，不是，不是，我画的那个图案是什么？青蛙，恐龙，不是，是什么？我画那么好，我也猜不到，我画那么好，玉鼠鼠，不是啦，谁跟玉鼠鼠？卡拉姆酒。我画那么好，有没有提示？它不是咸的，小熊软糖。我画那么好，哎、欸，我画小熊软糖，它看起来很像青蛙。这是熊啊，很像青蛙、欸。哎，你才像青蛙，对不起。这是水果啊！哦 ，so this 呢？我画吗 ？Sorry， 我很少年才到，很少吃小熊软糖这样子，超爱小熊软糖，不是巧，是这个锯齿状的哦哦，我看一下它的包装，哦，没有，那个熊太难猜了，那个熊。我跟那个熊不熟，很像吧？好啦，你很厉害啦，我们再送你一首歌。好好，我听完你这首歌，我就要下播了。哦，这么快的吗？对啊，还是我可以再陪你一下，没关系呀、啊 okay ，我可以送给你一首《爱的百宝箱》。好，我听，我要来听布丁演唱会。笑死！ Yeah! 不合唱吗？还是你不会唱？我不会唱哎、欸，我不会唱。你有看过《蜘蛛美人鱼》吗？有啊，但是我喜欢播音，但是我不会唱歌。Oh. 我以前要唱给我阿公听。你以前要唱给阿公听啊？对啊。
太可爱了吧！微微风吹起红白的风帆，浪尖的魔法飘到了远方，稍一扑就融化，转眼又一道光芒。明明是你对我如影随形，心却相隔着遥远的距离。毫无保留的你，我该认真相信珍惜，不能有怀疑。白马上的爱能解开嫉妒感和安全感，人给人爱的能量。白马上的爱最可爱，能坦率让我明白，我和你有相同的爱，穿针而战役的爱。哇哇！我知道，我跟你讲，很棒。小时候我都在我阿公家，然后我就看珍珠美人，然后他结，因为我就阿公会陪我一起看，然后我每次结束都在唱这首歌，他就听我唱。我觉得反派的歌比较好听。你说什么巴洛克哦？啊，笑鼠。你想要听巴洛克吗？但我其实我以前最喜欢播音。什么？我以前最喜欢播音，蓝色那一段。呀。你喜欢什么？巴洛克。哎，巴洛克的那个点阅率比主题曲还高，太难了。巴洛克就是很红啊。可是我，好啦，好看，好看。很勉强，很勉强。为什么我听不到？巴洛克。哦，我听到，我听到。我以前弹一弹，应该是反派。戏精。可是我以前很不喜欢他们两个。我也是啊，我觉得他们两个很坏。对啊，我也觉得他们很坏。珍珠美人鱼，哎，这个合音好听。很好看哎、欸。呜！你不要再学了，真好笑！我是美人鱼，他们还有动作。他们喂、欸，我这幕记得很清楚、欸，这幕刚刚那幕倒数。肩膀？什么肩膀？他刚刚唱到肩膀是吗？他们牙齿有尖尖的。很闹，这好强哦！这歌好强，这歌太强了。好闹啊！很好听哎、欸，不是唱完，这段不是唱过吗？还没结束，太长哦，太长了，太长了，都好长，太长了，太长了，听不下去啊！啊！啊！我要关播了，好了，你赶快休息，我念个榜。好，大家等我念完吧，再去看布丁哟。拜拜，拜拜嘛。哎，我们要不要？好。
OK， 拜不，拜拜拜。巴洛克，巴萝卜。拔萝卜，好听耶！拔萝卜，大家，我们还有半个小时，谢谢笨的乐福，怎么错边？哦，真的假的？啊，已经关了，下属，下次再说，下次有机会再用。他们唱歌都闭眼睛。什么瞬间都有没有？什么突然觉得好美？谢谢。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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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有什么啊？珍珠美人鱼的歌，布丁的 solo concert， 记得还有哎、欸，还有七彩的微风，还有七彩的哎、欸，还是那个这个。鼓动啊，鼓动，嘚嘚嘚嘚，这首很好听，嘚嘚嘚嘚。哦，哇！然后就是听到，就是整个觉得儿时回忆被叫什么唤起？哦，对我们是坚强的小孩。狂风暴雨的海，谁在等待？我们是坚强的小孩，成功或失败，信心从不曾停摆，因为拥有爱。也许人生注定经历失败，我会努力振作起来。古董的节拍，阳光会永远存在，犹豫排除在外，比太阳还要澎湃。站起来，站起来，站起来！用歌声把心打开，唱起来，唱起来，唱起来！想趁现在，就趁现在！用真心真爱鼓动，写属于你和我的 melody。南半球里的暖冬。就像你特有的天真表情，顺着大海的风，释放你执着的热情。镜子里浮现的梦，就像美妙的和声正在传动。准备好张开双手，即使青春沾满着苦涩。有嘞有。后面不会唱了。真的是经典哎！谢谢茄子的应援棒，经典一波。我喝口水。往前飞。趁现在，用真心真爱鼓动，抖一抖闪烁的七彩星空，心跳摇摆着节奏，眼泪像水晶般光亮剔透。当爱沸腾片刻，微笑在指尖里流动，有你为我写的歌。牵着怀里带着梦想遨游，星星们早就出动，带着快乐跟随爱鼓动。哎，我觉得这部卡通有一个很棒的地方，就是他们对战的方式是用唱歌，不觉得就是让人觉得很温和吗？用真心真爱鼓动，写属于你和我的 melody。 南半球里的暖冬，就像你特有的天真表情，
选择大海的风，释放你执着的热情。镜子里浮现的梦，就像美妙的和声正在传动。对啊，很励志吧？互相激励对方唱歌这样子。谢谢阿 K 的新梦圆梦。他们的标准 pose， 即使青春沾满着苦涩，好听耶，鼓动鼓动。我以前最喜欢路亚，因为我从小就喜欢粉红色，又马尾双马尾。谢谢保罗的荧光棒，还有。好多歌哦，还有那个七彩的微风，最经典。哇哦，我也不知道哎，就是小时候就最喜欢他。哇哦，好怀念哦。哇哦，大概是我四五岁看的吧。七彩的微风，侧着脸轻轻吹拂，想溜走，溜到没有纷扰的角落，在黎明前夕传来优美的旋律，记忆里最美丽最动人的 melody， 展翅高飞尽情遨游，爱上东方蓝色天空，像鸟儿自由是我所追求，最终的梦，期待海洋七彩的梦幻乐园，狂风暴雨也不能轻易改变，爱的坚持加上信念，生命从此会不断的蔓延，其中孤独七彩的梦幻乐园，闭上双眼慢慢的用心体验，即使梦也会有终点，就算伤悲也会带着笑脸。这首歌有什么安可曲要不要什么的忘记了。我之前有一本那个什么，我有一本卡册，不知道在哪里，就找找。你们先跟炸虾聊天。便利商店卖的珍珠美人鱼的麦克风，我记得他以前会唱歌，他现在可能没电了。校鼠，而且我记得这很贵，他可能没电了，可能坏掉了。不知道有没有，我记得他坏掉了。我小时候就是大迷妹，
生命从此会不断的蔓延，奇人过度七彩的梦幻乐园，闭上双眼慢慢来用心体验，即使梦也会有终点，就算伤悲也会爱人。对啊，装满还装不下哎、欸！我以前都去那个十元商店抽卡，就是阿公都要带我去买，都买这种哦，还有这种哎、欸，这个哦，我以前是什么大迷妹。卡片收集册，这应该是幼稚园吧，应该是幼稚园，记得还蛮小的，因为幼稚园之后好像就很少看到珍珠美人鱼。我还会唱什么歌？让我看看，爱的温度是什么？超多哎、欸，很厉害哎、欸！他歌好多、哦，他歌有三十几条哎、欸，然后他都把它翻译的很好、欸、我觉得真的很强。对啊，对啊。哎，小三美玲，嗨，小三美玲，有啊，全几乎都有吧，这里有三十一个哎、欸，三十一个，你无聊，谢咯。小三美玲有看过珍珠美人鱼吗？小三美玲。你有看过珍珠美人鱼吗？现在按扣录。你有看过吗？珍珠美人鱼。你不知道珍珠美人鱼？小三美玲不知道珍珠美人鱼，这不是日本的吗？好像知道，哇！小三美玲居然不知道，这不是日本的动画吗？美玲鱼，这不是日本的动画吗？还是日本其实没有在播的吗？日文版叫什么？哎、欸，大家，日文版的珍珠美人鱼，可是通常看到那个就知道啊，就这个啊。给你听这个啦。不是，我是幼稚园看的。对啊，珍珠美人的。哦，坏掉了吼，那只麦克风坏掉了。我记得它蛮贵的，应该快1000块。哦，哦，听过，居然不是看过。哎，我们几乎每个人。这里几乎每个人听 TP 的大家应该都有看过，那应该是哦，有可能就是在日本很久，然后来台湾，大概是就是 TP 成员们成长的时间，所以可以合理的推论，就是这可能在日本是个旧的卡通，但是在台湾是新的。在台湾流行的哦，原来就是哦，在日本很在日本的是老动画，但是在台湾就变新动画了。追踪的猫，对啊，你
年龄层很广泛哎，这其实播蛮长一段时间的。不是，我是看重播，就是 N 年前已经播过，我再继续播，但现在都没有播了。现在不知道大家各位小孩子都在看什么，都在看什么？很久吗？也没有很久啊，我就大概我五岁的时候，十一年前啦，还好啦，十年。两年吗？两年而已吗？怎么感觉很久啊？哦，上次才讲到美少女战士，因为我上次不是绑了那个美少女战士头，然后，啊，真的假的？2003，这么近的吗？还是小三美玲都不看电视？第一次是2003。小三美玲不看电视，我知道小魔女哆瑞咪，但我没有很喜欢看。哪有？小三美玲是电视儿童。谢谢圣的玫瑰。哦，好漂亮哦。可惜我那只麦克风坏掉。哎，我那只麦克风以前会唱歌，哎，它会唱这些歌，超强的。好像是不知道很久以前的，救命！在便利商店买的，我以前还在便利商店买过一个东西哦，是在顶圈，然后那边有一个皮卡丘跟小水獭的那种遥控的皮卡丘跟小水獭，都卖很久，所以是差很远的意思哦。你五岁有来过台湾哦？好玩吗？充电，心已改变。谢谢。再撑一下，我们也快差不多快了，还有8分钟，七分钟。即使梦也会有终点，就算伤悲也会烦呢、欸。每次都没有跟上，每次都这句。我刚上次也是这句，好玩，赞哦，笑鼠。谢谢艾拉的幸运草，你很常来吗？你以前很常来吗？光之美哦，我知道，可是我不喜欢光之美少女。不知道是我有没有经历过那个时代，还是我很少看光之美少女、欸、没有，我很少在看光之美少女，我只看珍珠美人鱼。真的哦？还是我的时代其实不是光之美少女的时代？他现在是不是现在还有在播啊？他现在有在播哎、欸，我看到的影片是几个月前的，他现在有在播哎、欸，哦，真的25嘛？哦，现在有播，你可以去翻看电视，再多一点。美乐蒂是什么？闪亮耀眼的爱之语，要不要来首 uncle 曲？爱之语是故意要押韵吗？ Super Life， Super Song， 伴着爱和勇气，你和我的歌。哦、oh， 我想说你突然插这句话，想说美乐蒂是谁？我喜欢布丁狗，布丁狗最可爱。想一下哦，这个什么，大家等我一下。
我去拿寿补。好了，不要再斟酌这个了。受补，给大家看受补。大家有看昨天的综艺大热门吗？受补，我把受补带回家了，超可爱，粉红色的。对，大热门的受补。后来才发现艾拉有在大热门，可惜我们那时候还不认识，我们真的认识的太晚了，我们应该早点认识彼此。丢你，受补，帮大家复习一下。但是我的头真的很大，我的头真的很大了。相见恨晚，对啊，真是的。相见恨晚怎么唱？你害我想唱相见恨晚。相见恨晚，乱唱。要怎么买啊？相见恨晚。什么？我们跳到副歌，因为我不会唱前面。说是我们相见恨晚，你不够勇敢，我不想就永远永远的遥远，深渊。你说是我们相见恨晚，为什么会唱？又是月三号，月三号会唱，我就会唱。恨晚，没有错啊，相见恨晚，就是有点走音。好啦，恨晚，恨晚，恨晚。等我找一下。恨晚，他会很多的歌。哟啊，哈哈，掉了。这世界空空，还敢看到睡着阿华？戴口罩，要听话。你妈咪口罩亮戴满多路，每人每天只写满三篇。你囤太多了吧？你自己满你够别让别人没得用。嗨，粉丸，晚安。可我的脸很大。Hit it， 呼呜呜呜，要去公众场合前没口罩，大家会看你哟。不要出国，别出国。就现在就像我在国外，身体健康有保障呢。小香的，洗手啦。你看我很好笑，你看我很好笑，我很好笑，哈哈。哇咻 ！Give it to life， 口罩戴紧，消毒之前买，他，还有我戴口罩，很好笑，哒哒。口罩
有限，口罩有限，哎，量体温，嘣嘣嘣嘣。呜，酒精消毒，酒精消毒，保持清洁，嘣嘣嘣嘣。留言呐，留言起来 ，Give it to you like， 口口口口口罩戴紧，消毒之前买，踏踏踏踏踏踏踏。那么带劲卖，哒哒哒哒哒哒闹嘞！你慢你不痛，空空就带呼吸器，空空空空，快点！现在大家去留言，刷起来，布丁刷起来，刷起来，刷起来，布丁口爱口爱，布丁口爱。哦，最后等到品涵 ，I feel very sorry， I don't know， 我觉得很抱歉。我太大只，对不起。Give it to you， 傻眼，太傻眼了。反正他就是受补，播原版给大家听。那个什么啊，已经回不去原版了。嘣嘣。对啊，就觉得这人脸好大哦，就是瘦补，只有两块，一块的阿潘呢。对啊对啊，我也觉得很可爱。瘦补，日文念法，瘦补。在跳的时候很怕瘦补掉出来，幸好最后还是很完美。哎，回不去了，回不去了。他太多了吧，够别人没得用，哇哇叫你不要，回不去了，你偏要去闹，先活得太久，呼要去公众场合前没口罩，大家会看你哟，不要出国，别出国，存钱在上网，在国要省钱，要有保障呢，想想的牺牲了 BPAP 回不去了 Touch， 我一开始以为会特跳原版，但我觉得原版好像蛮难的，就是我不太会那个律动，真的破亿神曲，多少亿？4.7亿。这个时候刚出的时候我国二，然后那个时候国二嘛，对，国歌速露营的时候，在歌速露营晚会第一次听到这首歌，我很想要挑战看看原版的舞，很想学来。哇哇，我直播时间到了，一万计划，什么？大家想要一万计划吗？想想哦。嗯，我明天要早起，所以嗨起来了，怎么发什么？谢谢爹奶的一万个赞，烧开水好，什么意思？谢谢泡芙大叔的一元棒，哦，真的，不是，它是很尖的声音吧？来听一下，呜呜，怎么办呢？呜呜呜呜呜呜。
没有吧？那个开始的时候好不都很尖哔的感觉，是吗？不会跳，我会这个。我知道 cry cry 什么的 cry 妈妈妈妈舞台，我今天有看到 and so late 明天要早起 and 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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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a哎，听空耳好了，想学。I can stop me, can stop me. Now you know I'm dim red, red, red light. Even though I'm in my dark, highlight. 哎，有空耳。噔噔噔噔噔噔噔。对啊，我有看到。但我觉得后面那个背景特效很让人出戏。那个无聊的 ring ring a ring， 如果给你，他还给马达，让你拼，做能的，真难。I know it's so late， 是那爱就已经啦。那个，哦，我知道的。Just fast, fast, fast life. So do you know, how do you know? 来，一米努力慢车。I can stop me, can stop me.有吗？有吗？对啊，对啊，来不及看。Can't stop me, can't stop me。你干嘛那哭 ？Lose a myself tonight。真的是这个 losing myself。努力不简单，家人 turning back。Too long, it's not right. I can't stop me, can't stop me. Ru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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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ine. Even though I'm a child, I can't stop me, can't stop me. Whiskey, whiskey, wiggy, wiggy, this is an emergency. Honey, honey, so happy, y'all. 你，你都没拿过眼镜呢，可能拿考过眼镜呢。能给我嘴 ，Kiss on me， spark spark spotlight， 天哪，知道 ，I know it's not right， kiss on me， kiss on me， 你那真的 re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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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ine， 一米努力满墙。直播差不多这了，我也觉得其实蛮正常的，还不错，我觉得有受用受用。好，我们刚才速念榜，明天要，哎，对不起，早点起床呢，加油。第10名是泡芙大叔，第9名是茄子，第8名是 Ben。
七名是小勋，第六名是艾拉，第五名是保罗，第四名是准准，第三名是傅伟，第二名是阿 Kira， 第一名是燕南。好的，那今天的直播差不多到这里咯。那最后呢，要跟大家宣导一件事情，就是呢，该怎么说呢？这是难以启齿。就是呢，大家彼此包容尊重，不要踩底线，不要踩底线。好的，那就到这咯。哦，对，破9000了。拜拜，晚安，拜拜。拜拜，晚安，哎呦，晚安，拜拜。